对啊，我怎么会知道？还要降落降落咯。你看它一直在动啊，降落了。对啊，它在降落。
那边有一个什么地上很大站。那台是地球星星。那边，那台是地球星星。那边有巴士，那台是地球要走。那边有巴士要走。哦，巴士要载客人呢。你刚那台是地球星星。你看地球星星。这台就是我刚说的，我看到的。为了您的安全，请勿靠近或跨越围篱，以免发生危险。桃园机场公司感谢您的合作。
可以转弯。